这是一个会飞的男人，因为他是活了935年的鬼魂之王鬼怪。记住，千万不要惹他生气，一旦生气，外面便会雷雨交加。而面前的男人偏偏不信，可下一秒让他不得不信。到了晚上，小美准备把枫叶送给鬼怪，点燃火柴，准备召唤鬼怪。就在她以为是鬼怪来到了，一回头却发现是10年前向她索命的地狱使者。小美想假装看不见，但是地狱使者这次可不会就这么轻易放走她。小美说自己才19岁啊，但是使者下定决心必拿小美的命，因为19年前他们就已经上了死亡名册，是当时鬼怪精心救了他们母女，导致他们成了生死簿上的遗漏者。就在这时，绝望的小美一回头看见了鬼怪，她的第一反应竟然是捂着他的眼睛，不让他与地狱使者对视。小美用自己弱小的身躯保护着这位鬼魂之王，只是她不知道鬼怪的力量是何其强大，不是地狱使者可以比拟的。金信一把把小美拉倒身后，并对地狱使者说：“일하는 중인가 봐. 난 그러는 중인데, 넌 뭐 하는 건데?”